了他。此際遇上到你，望着晚星，浪漫送杯麵，隔着水蒸氣，眼前幻覺也很美麗。原來每一間三星都訂了台，求人你一餐要得中8日比賽，若無謂肯定好火箭，登陸月球，還下廚炒菜。又別想多一架車，添加訂製袋，為留住這大學時愛要慷慨。將這揸出家住很離奇，是我自私公社最後騷擾的人，只想是你。誰聯絡你？若我在某病處月牙，亦要教你自控，亦算合適浪漫。直接將愛變成好禮，落細這江西巨轉化生實體，美夢誇張到引來大笑，也想記低。就話每一間三星都訂了台，我成你一餐應得中8日本菜，若無謂口訂好火箭，登陸月球，還下廚炒菜。留別上多一架車，添加訂製袋，為留住這大學時愛要慷慨。將這責任加注很離奇，是我自私今世最後騷擾的人，最真實的愛。你說讓我推薦跟頭，仍無限盼望，你說讓我總笑着眼望，話明現在憑我膚細而沒有講，想講聲都可以繼續愛，來神你手邊卻正笑住拆開。暫時未可用它簽進，它是未來，沒限量如此的愛，明白你不貪這些添加訂製袋，但求贈你下個是個更好的世代。在告別式給我眼裏哭訴的情人，只想是你。最閃亮的Thank you.